程凯养生说2021，今天我们要给久咳久喘的朋友们提个醒了。从哪儿说起啊？从2个地方说起。第一个啊，是我们在前一段专门在大寒节目当中讲了中医的肾的概念啊，说中医这个肾主骨生髓，主生长发育啊，然后主生殖，还有呢主水，还主纳气。虽然之后我们又专门录过一些跟肾的功能相关的内容，但是还真没有详细的去说肾主纳气这个功能。这时候有的朋友就问，老师这个肾主纳气，我们应该如何理解，如何应用呢？另外一个原因是源于我们门诊的一位患者，这可是一个老哮喘症的患者了，很多年了。那么前一阶段天气不凉的时候还好还可以，症状比较平稳。那么入冬以来，特别是北京这个天气特别冷，小寒之后，他的症状明显的反复，症状发作起来。而且这种情况的时候，因为他病的时间已经很长了加之他不能用药，现在用很多的药物他都过敏，所以呢他只能够包括中药他也不能吃，所以只能够用针灸的方法来调节。每次他来的时候都喘得很剧烈我都看着他都很痛苦，他每次都向我去详细的描述他的痛苦。他说这个气就好像滞在这里一样，一会儿这边硬硬的，一会儿这边硬硬的，有的时候整个都是硬硬的难以呼吸。好，这是一个什么症状？通过这一个症状，我就说你这个病本已经不在肺了，病本在哪儿？在肾。这就是肾主纳气功能失常的一个表现。为什么这样说呢？让我们来看一看这张图。在这张图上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人体当中，实际上在躯干的部位是由多个腔体来形成的。比如说颈腔咱就不说了比如说我们的胸腔，横膈上面是胸腔，就是心肺所在的区域，下边往下我们称为整个叫腹腔。但实际上在我们整个腹腔中间还有一个结肠细膜所分隔出来，上面的一个腔体叫腰腔，下边的一个腔体叫盆腔所以大家看我们的身体当中是由大体上来说是由胸腔和腹腔2个腔体来形成的。当我们吸气的时候我们的横膈胸腔压力增加，横膈向下移动，所以我们就可以吸气。但是您吸气的多少，吸气的深浅，是不是跟你腹腔的压力相关如果你的腹腔的压力非常的高，是不是我们上边这个受到的压力的阻挡阻挡的下边这种压力是不是就相应的强？那么我们就需要更强的吸气更强的膈肌的运动才能够压下去，才能够深吸下去，对不对？如果你的腹腔的压力是比较低的，那么我们就更容易能够吸气下去。所以我说那个患者其实并不是我胸腔的呼吸能力有多差当然肯定低下了，但更关键的是腹腔硬的压力非常高。这时候你触摸他的肚子的时候硬板一样非常的硬，所以我们要给他松气要减腹压，调横膈，让横膈能够上下运动，自然呼吸就会通畅这就是肾主纳气的功能。类症治财喘症当中有肺为气之主，肾为气之根，肺主出气，肾主纳气，阴阳相交，呼吸乃和。所以你看我们看起来是肺的主管呼吸，对吧？主气司呼吸的功能，但是它离不开肾的主纳气的功能。换句话说，就是我们整个的腹腔盆腔当中的这种压力，你太强了，那我上边就受到影响我们需要你底下有正常的调节，正常的压力，不要那么强。这就是肾
主纳气，作为气的根，能够吸入清气，能够让膈更好的向下运动的原因。而关于这个功能，我们在前一阶段专门讲这个艾灸肾腧来温补肾阳。这一集的节目当中啊，我们特别讲到了肾脏所在的那个空间环境的特点，其中我们特别提到了一点，就是我们的横膈向下移行附着在脊柱上的这个部分，其实移行成为我们肾脏上面包的那个鞘跟它融合在一起。所以我们横膈的这个运动跟我们肾脏所居的这个空间环境是有相关性的。换句话说，这实际上是两者之间的互相影响的。肺可以影响到肾，肾也可以影响到肺。所以我们在临床治疗的过程当中经常有这样的方法如果我们说通过补肾、强肾来调节我们的呼吸的功能的话，这个肾就是主纳气的功能。我们用这种方式来描述和形容就像刚才的那位患者，那我们治疗的时候怎么办对吧？我们呢就通过刺激他的足少阴肾经的相关穴位和调节在人体背腰部的足太阳膀胱经的相关穴位那么对肾的功能起到一个温煦的作用起到一个推动的作用。那么肾的能力更强，往下排出的能力更强，那么我们的呼吸功能就更有空间就让这个腹部的压力不要那么强不要那么抵抗那么反过来说，如果是肾的功能异常了，比如说这个水液代谢的异常，因为肾主水嘛司膀胱之开合，水液代谢异常，我们临床当中是不是有一种方法叫做提壶揭盖，对吧？咱拿一小茶壶，上面有个小眼儿，拿手盖住这个小眼儿，气压不通，水不容易倒出来。手一移开这个小眼儿，水就能够倒出来，这就是提壶揭盖、气压通畅的效果那么我们的肺也是一样如果我们的肺的宣肺的功能正常肺气得宣，那么横膈能动，那么对我们腹部的小便的排出也是很有帮助。因此我们在治疗的这个过程当中就有这样的思路：如果您是一个肺的病但是肾不纳气，影响了肺的功能，那好，我们在肾这儿来利水，通过刺激相关的穴位，有这个利水作用的穴位我们能够让小便得以通畅，利了水，腹压降了，我们的肺的呼吸的功能就能够缓解。那么如果您是一个肾脏功能小便不通畅但是横膈不动，肺气不宣，我们可以通过发汗解表、宣肺等等这样的方法，让肺的功能、呼吸功能旺盛起来，横膈得以运动，这个时候反而是小便更容易通畅。这就是中医学当中的思维。这种思维、这种智慧，其实也跟人体的解剖结构以及古人对这种解剖结构的认识是相关的。所以我们带着这样的思想重新再看这个人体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中医学的很多的理念、很多的思想是非常的务实的，也是非常的唯物的，非常的具象的，没那么抽象。在本期节目结束之前，我们推荐给大家2个穴位。这2个穴位是一个在肺，一个在肾。一个是手太阴肺经的原穴，叫做太渊。太渊穴就在我们拇指的根部，桡动脉搏动点腕横纹上这个搏动最为明显的位置叫太渊。渊是深渊的意思它不仅仅是手太阴肺经的原穴，更关键它还是脉会你看我们寸口脉、枕脉的部位就在这个地方。另外一个穴位就是足少阴肾经的太溪穴，这我们已经讲过很多次了。太溪穴是在内踝高点和跟腱后缘之间中点处，这里也有动脉的搏动，叫做颈后动脉搏动点。那么这2个穴位，一个是肺经的原穴，一个是肾经的原穴，一个管着肺一个管着肾。所以如果您有前面我们所描述的那些问题，不管您是肾的问题肺影响到肾，还是肺的问题，肾影响到肺，好，这2个穴位都能起到一定的作用。
啊，用皮内针，还记得我们推荐过给大家的那个皮内针，或者我们把它叫做嵌针，哎，用那个带着胶布上面小小的针，只有2-3毫米的那个小针儿，贴在你的太渊和你的太溪穴上。特别是对于有哮喘症发作时间比较长的久咳久喘的人，久咳久喘啊，已经不在肺了，必然到肾，所以此时治疗的时候一定是肺肾同治。此时啊，你就把这个小针儿啊，这个小胶布贴在你的太渊和你的太溪上，一般贴上去4到8小时啊，没有什么明显的特别疼痛的感觉，非常轻微，大家都能够接受。特别是对那些虚损的老年人、心肺功能不太健全的老年人来讲，我觉得这个方法啊，避免他冬天的时候还到处去求医啊，我们用特别简单的方法就能够缓解他的症状。贴上去，每天1次，贴上之后不是就完了啊？隔那么1-2个小时，自己用你的手的拇指轻轻地抚摸这个胶布的上边，轻轻地摸它，或者叫磨它，不用按它。这时候这种轻柔的刺激啊，就可以产生对这个穴位的持久的、轻柔的、缓和的这样的良性刺激。这都是补益的方法。还记得我们讲过那个补泻吗？这种轻柔的、持久的、缓和的、渗透的这样的方法，就是一个补益的方法。补肺补肾，对虚咳虚喘、久咳久喘试一试，不失为一个好的保健方法。感谢大家长期收看系列中医养生视频《程凯养生说》。到2020年年底，我们已经完成了250集的内容。这么多的内容啊，很多朋友留言说对他的养生保健非常的有帮助，但是也存在着一个新的问题，就是如何检索，如何长期永久的来观看呢？于是我们把这些内容放到了程凯养生说视频专栏当中去，可以永久观看。大家可以到我的头条号主页加入程凯养生说付费专栏，永久观看这些视频。同时我们还会在这个专栏当中放入关于经络腧穴专业的基础知识的讲解的内容，希望能够通过这个专栏这些内容帮助到大家，让大家的身体变得更加的健康。